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OK， 先玩网游一次《神魔之塔》。那我们这一次这个礼拜呢，有一个活动。那这个活动是异服的挑战，打破生命力的界限。那活动资讯呢，是要异服到个是百千万、十万、百万、千万、2500万以上，你就会得到这些的奖励。那我是觉得异服刚好是为了刚好因为是妖精改版，所以特别出了这个关卡，那各位挑战。那我们当时的资源就是用妖精队打，因为我觉得妖精队恢复最高嘛。然后队伍配置是用妖刀、火术王，然后水妖、木妖，然后还有我们的这个时钟藤，然后跟我们梅林。那其实这个队伍其实应该大家应该能看过，有人已经有用类似的队伍已经打过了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来大家看会不会超过一普顿2500万。其实应该很容易，2500万应该很容易啦。我觉得这个破亿都有可能，搞不好不止，可以搞不好两亿，有人可以到两亿嘛。然后龙科的话，我是带回复力增加75%的龙科吧，我印象中是这样。然后因为每一年，我记得是每一年竟然会把每回把我们的场面上的新珠转成强化珠，也就是说我们在场面上面可以多留珠子，多留啦，多留新珠。然后可是我自己有打过一次啊，我发现新珠很难掉出来，我觉得超奇怪的。你看，就是新珠很少掉，很扯。好，然后下一关是技能回复。啊，没有啊，有一颗。好，然后好，然后这边的开技的你会有一些就是顺序要注意一下。那我们先开水妖，可是我们的水妖一定是要解放的，然后不要开错，不要开成组合技哦。我们先开这个泡沫堡垒下面。那我们开完之后呢，空转就是不要消耗猪啦，因为我们要让场面上全部变强化兔子。好，我们来空转，这应该顺便排猪啊。等一下要怎么转，这样好。然后我们再开组合技，组合技是木妖，但我木妖蛋还没有解放，是灵泉之源。好，灵泉之源开起来，然后我们再开妖刀，然后妖刀是妖精攻击力回复力1.5倍，消除幸福石可以减 CD， 这个减 CD 不是我们要的东西。然后在时钟藤，队伍成员种族越少，全身攻击力就回复越高，只有一种种族成员可以达到2.2倍。所以我们现在的话全部妖精，那就是2.2倍。好，再看梅林，梅林的话是属性越多齁，回复率越高，3.5倍。那意思是说就是要每个不同属性啦，所以我原本一开始是带木妖，火妖，所以我属性就重复到，所以如果你带巫族的话，你的补回复力的话会更高。 OK， 好，我们来看看我们的回复给他多高吗？超话转不好嘞，转不好就悲剧哦。想一下，从这里转，我不太会转猪，你好，随便转啊。啊，我们转到了，好，我们先这样，看会不会破。
破2500万，我只叫2500万就好了。个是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2700万，啊，很轻松，2700了，你就已经过了这个门槛了。嗯，不追求破亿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不过那个没有转好啦，如果转好应该是可以破亿的，因为combo数太少了。好，因为我自己在玩这个关卡的时候，我自己有收到亿啊。OK， 那就这个队伍推荐给大家。那其实我等级没有练满，已经很容易就可以破了。你要刀，如果你有打到要刀的话可以啊，可是你没打到就很尴尬，除非你有梅林，像我是没有梅林，就额外弄队友就可以了。好啦，那这一张没说，想不想换的频道主要放的图片，还是可以换到粉丝，按赞，最终最新消息，谢谢大家，这个收看的我，谢谢，拜拜。